很多人洗衣服有霉味时都会加漂白水或是大量加入过碳酸钠。但我要告诉您一件事，那个其实就是臭味的原因。您过去一直相信的常识可能完全被颠覆。我叫陈志明，经营洗衣店30年来处理过数万件衣物，是生活洗衣专家。这段期间有非常多人来找我诉说同样的烦恼，说不管加多少漂白水都去不掉臭味。这是当然的，因为漂白水不是去除臭味，反而会制造出更容易残留臭味的结构。漂白水或过碳酸钠这类漂白剂一开始看起来很干净，因为变白了当然会觉得变干净了，但这就是陷阱。这些强力药剂会破坏纤维里的蛋白质和染料，这样一来纤维组织之间就会产生微小的孔洞，臭味分子就会从那些孔洞深入渗透进去，结果臭味变得更严重，衣服也会快速损坏。那么什么才是真正的解答呢？令人惊讶的是，没有臭味的洗衣核心不是药剂，而是时间。洗衣结束后拿出衣服的时机，正是决定霉味命运的关键。这是您第一次听到这个说法吗？大部分人都只专注在洗衣机上，但真正重要的其实是洗衣后您的行为。今天我要把30年来在现场直接验证的方法全都告诉您。不用加一滴漂白水也能洗出没有臭味的衣服。还有为什么到现在为止我们都搞错了，我会明确的指出来。也请在留言处写下您洗衣的烦恼，我会一个一个看过。几天前我的常客张淑芬女士67岁来到洗衣店，表情看起来不太好。我问她发生什么事，她说不管怎么洗毛巾的臭味都去不掉，洗的时候还好，但用几天后那个味道又冒出来了。我详细询问了她是怎么洗衣的，结果发现她一直交替使用漂白水和过碳酸钠，为了去除臭味，所以更努力的加入。但问题不止这样，洗衣结束后不会马上拿出来，想说等一下再拿，就这样放置1-2个小时。问题就出在这里，残留水分的衣服里面是细菌最喜欢的家。洗衣机里面温暖、潮湿又密闭，对细菌来说是最棒的环境。只要放置1小时，细菌就会爆炸性的增加，而那些细菌正是霉味的元凶。不管加漂白水还是过碳酸钠，在那段时间内细菌已经扎根了。我只请张淑芬女士做一件事，洗衣结束后10分钟内拿出来，请她只要遵守这一点就好。我跟她说其他的都不用改，漂白水照用，洗衣精照用，但听到洗衣结束的声音就一定要在10分钟内拿出来马上晾干。3天后接到电话，她的声音完全不一样了，说老师这次真的没有臭味。她这样说着觉得很神奇，没有换洗衣机也没有换洗衣精，只是改变了拿出来的时间而已，臭味就完全消失了。这是我30年来确认的真相，不是洗衣机的问题，而是习惯的问题。您是不是也在洗衣结束后过很久才拿出来呢？如果是的话，今天这支影片会完全改变您的洗衣人生。如果您没有看完这支影片，就会错过最重要的实践方法。后面会提到的一个习惯可以改变一切。今天在这支影片里要说的内容是可以完全颠覆您洗衣方式的重要智慧。只有听完这个故事并实践，才能体验到真正的改变。如果您还没有订阅和按赞，请现在马上按下去。这个频道支持各位健康舒适的生活。为了让更多人知道这些重要资讯，请用订阅和按赞来支持我们。那么从现在开始，我会一个一个告诉您什么习惯会制造霉味，以及怎么改变才能洗出没有臭味的衣服。只要您做一点小小的实践，就能有足够的改变，所以请专心听。第一个我想说的是洗衣结束后不马上拿出来的习惯。各位是不是常常开洗衣机后做其他事情，后来想起来才拿出来呢？我能理解，
洗衣的时候要洗碗也要打扫，很忙，对吧？但这真的是很严重的问题。洗衣结束后，只要放置1小时，细菌就会繁殖100倍以上。能想象吗？在您为了洗干净而转动的洗衣机里面，细菌正在开派对。根据台湾洗衣技术研究所调查的结果，洗衣完成后放置2小时以上的衣服，细菌数比立即烘干的衣服平均多140倍。140倍，这怎么可能不会有臭味呢？刚才提到的张淑芬女士67岁，也是因为这个习惯而困扰。改掉洗衣后放置的习惯后，臭味就完全消失了。所以洗衣通知响起后10分钟内要完成脱水，马上烘干，这才是真正的核心。这里有一点要注意，使用预约洗衣功能的时候，很多人在上班前预约好，下班后才拿出来，对吧？那样衣服就会湿着放置好几个小时，不如停在最后冲洗状态，回家后再脱水，臭味会少很多。您洗衣结束后多久才拿出衣服呢？从今天开始马上养成10分钟内拿出来的习惯吧。第二个要说的是过度使用漂白水或过碳酸钠等漂白剂的习惯。为了去除臭味而加更多的人真的很多。我在洗衣店也看过很多这样的人，毛巾变黄霉味更严重而来的人。含氯漂白剂不只是杀死细菌，连纤维蛋白质都会溶解掉，那样衣服颜色会褪色，纤维组织变弱，臭味会更容易残留。台湾纤维环境研究所做过实验，重复使用漂白水10次以上，纤维里的微小孔洞会变大，臭味分子会从那些孔洞更深入渗透进去。我的常客林美玉女士71岁也有类似的经验，她一直用漂白水煮毛巾，结果臭味变得更严重，颜色也变黄了，完全是反效果。所以我跟她说不要用漂白剂，试试看在药局买的明矾粉，在冲洗水里只要加1汤匙就可以了。明矾是天然杀菌剂，不会像漂白水那样伤害纤维，但能确实抓住臭味。不过明矾也不能用太多，特别是彩色衣物可能会褪色，所以只要用少量就好。您有没有为了去除臭味，结果衣服颜色掉了的经验？那样的话就是漂白剂用太多了。第三个是夏天过度使用柔软巾的习惯。夏天会觉得洗衣臭味更严重，对吧？所以就加更多柔软巾，但这反而会变成毒药。夏天湿度会上升到70%以上，在这样潮湿的环境下，柔软巾里的香精油粘在纤维上，霉菌就会开始生长。看台湾洗衣协会的资料，夏天大量使用柔软巾的家庭毛巾霉菌检出率高出2.5倍。黄丽华女士64岁也有过这种经验，因为香味很好，所以就大量加入柔软巾，但过几天毛巾的霉味变得更严重。原来是因为柔软巾的关系，所以从6月到9月要把柔软巾减少到1半以下，或是干脆不用比较好。冬天又不一样，冬天静电很严重，所以用一点柔软巾是对的。每个季节要用不同的方法。您夏天也一定会加柔软巾吗？从今天开始依照季节调整看看吧。第四个要说的是把毛巾重叠起来晾干的习惯。因为晾衣绳不够，所以不得已要重叠，晾的时候很多，对吧？我能理解，但这是臭味的一大原因。毛巾重叠晾的话就不通风，那样毛巾里的水分就无法好好排出，里面会发生发酵，那就是那种特有的霉味。台湾大学纤维工程研究团队做过实验，重叠晾干的毛巾霉菌数比用夹子一条一条晾干的多4倍。我的常客吴秀英女士70岁也把毛巾重叠晾，2天后霉味变得很严重，所以我请她用夹子一条一条宽宽地挂起来晾干。她说臭味就完全消失了。毛巾绝对不要折起来，要用夹子一条一条宽宽地挂起来晾干。
在室内晾的时候，一起开电风扇或除湿机会更好。通风是生命，您是怎么晾毛巾的呢？从今天开始一条一条摊开来晾看看吧。最后第5个习惯是把洗衣机内部的水分就这样放着。洗衣结束后，只要拿出衣服就结束了，对吧？但洗衣机桶里面还残留着水汽，那些水汽正是细菌的温床。洗衣完成后，去除桶里面的水分，细菌发生率会减少90%以上。刘国强先生69岁，用了我教的方法后，霉菌臭味就完全消失了。他做了什么呢？很简单，最后脱水结束后放一条干毛巾进去，再脱水5分钟就好。那样干毛巾会吸收洗衣机桶里面残留的水汽，脱水的时候桶也会一起干燥。很简单吧？长期外出的时候打开洗衣机门让它通风，也别忘了。您是把洗衣机门关起来还是打开呢？从今天开始打开吧。这样我们整理了5个错误的习惯，您也有符合其中一项的吧？没关系，现在知道了，改掉就好。那么从现在开始，我会一个一个告诉您完全去除霉味的实战程序，只要照着做，臭味的烦恼就结束了。第1个实战程序是洗衣后10分钟内拿出来。刚才也说过了，但因为真的很重要，所以再次强调。细菌对时间比对水更敏感。洗衣结束后，只要过1小时，细菌数就会呈几何级数增加，所以绝对不要做比回家时间早结束的预约洗衣，不如在家的时候转动，通知响起就马上拿出来，好100倍。洗衣结束后，您最先做什么呢？把其他事情都放一边，冲去洗衣机吧，然后马上拿出来挂在通风好的地方，这是没有臭味洗衣的第1步。第2个程序是在冲洗水里加1汤匙明矾。明矾是什么呢？是在药局卖的天然硫酸铝盐，因为是天然成分，所以安全，杀菌力也非常好，不会像漂白水那样伤害衣服，但能确实抓住臭味。使用方法也很简单，进入最后冲洗阶段时，用茶匙加1匙就可以了，不能加太多，只要使用少量就好。手洗的时候最好戴手套，皮肤敏感的人直接接触可能会刺痛。明矾真的是万能，既能抓住臭味，又能保护纤维，一举两得。去药局的话，1000元就能买到，买一次可以用几个月。您有用过明矾吗？如果没有，今天马上去药局买一个吧，真的效果很好。第3个是有油渍时，用洗碗巾预先处理。吃东西的时候油喷到衣服上，有过吧？一般洗衣精的油脂分解力不够，就这样放进洗衣机，油脂去不掉。这时候在洗衣前，在油渍部分滴一滴洗碗精，然后用手轻轻搓揉，就这样放10分钟左右，再放进洗衣机就可以了。洗碗精专门分解油脂，所以衣服的油垢也能清洁干净。要注意的是，不能放太久，要在10分钟内放进洗衣机。放太久的话，洗剂会渗透到纤维深处，冲洗可能会变困难。只在局部轻轻搓揉，马上洗的话，油垢会干净的去除，也不会有臭味。您是怎么去除油渍的呢？试试看这个方法吧。第4个是每周把毛巾煮一次。最近年轻人不太做这个，但我们这一代都知道吧？煮毛巾的重要性。毛巾每天都会接触脸和身体，对吧？所以细菌管理真的很重要。1个月1次，把所有毛巾在滚水里煮10分钟左右，煮的温度摄氏95度以下比较适当。太热的话，纤维可能会受损。彩色衣物不能煮，因为会褪色，只要煮白毛巾或浅色毛巾就可以了。煮过之后，毛巾真的会像新的一样干净。臭味也完全消失，触感也变柔软。您最后一次煮毛巾是什么时候？如果不记得了，今天马上煮看看吧。在大锅子里煮水，放毛巾煮10分钟就好，很简单吧？第5个程序是用干毛巾脱水法代替洗衣机清洁。
很多人会买洗衣机清洁剂来清洁，对吧？那个也不错，但每次做很麻烦，也要花钱。我教您的方法真的很简单，洗衣结束后放一条干毛巾进洗衣机，然后按脱水按钮转5分钟就好。那样干毛巾会吸收洗衣机桶里面残留的水汽，同时脱水的时候桶也会一起干燥。这个方法去除水汽的效果比洗衣机清洁剂更好。只要完全去除水汽，细菌就会减少90%以上。脱水结束后也别忘了打开洗衣机门，让它持续通风。这个方法真的效果很好，不用花钱，时间5分钟就够了。今天马上要试试看的人有吗？用留言告诉我，您真的会看到效果。这样我告诉了您5个实战程序，只要一个一个实践，洗衣臭味就会完全不一样。现在要整理今天的内容，用最重要的一个建议来结束。今天真的说了很多内容，只整理核心的话很简单，洗衣产生的霉味原因不是洗衣机，正是我们的习惯。到现在为止，您相信的尝试反而让臭味变得更严重。用漂白水或过碳酸钠无法去除臭味，反而会伤害衣服，制造出臭味更容易残留的结构。真正臭味的原因是细菌，而那些细菌生长就是在您把衣服放置在洗衣机里的那段时间。如果继续错误的管理会怎么样啊？衣服会越来越快损坏，臭味会越来越严重。不管买多少新衣服，穿几天又会有臭味，最后又要丢掉。这样反复的话，衣柜总是空的，钱包总是很轻。但如果正确管理，就会完全不一样。臭味当然会消失，衣服的寿命也会延长2-3倍。10年前买的毛巾也能像新的一样干净的使用。最重要的是，洗衣的时候不用有压力，洗衣也可能会变得开心。没有臭味洗衣的秘诀再整理一次给您。第一，洗衣后10分钟内拿出来。第二，在冲洗水里加1汤匙明矾。第三，夏天减少柔软巾。第四，用干毛巾再转一次脱水。只要实践这4项，霉味就会完全消失。其中最重要的还是时机，洗衣结束后拿出衣服的那个时间决定了一切。所以今天马上能实践的一个建议给您，洗衣结束后10分钟内拿出来，只要遵守这个就好。通知响起，不管发生什么事，都要在10分钟内去洗衣机，然后拿出衣服马上晾起来。那一次的行动会阻止臭味，保护衣服的寿命。真的，这是30年来确认的真相。今天马上开始吧。从下次洗衣开始马上应用就可以了，不难，只要投资10分钟就好。那10分钟会完全改变您的洗衣人生。下一支影片会告诉您没有臭味、柔软地晾衣服的5种干燥法，室内干燥时不会有臭味的方法，冬天快速干燥的方法，棉被干燥的方法，全都会告诉您，可以期待。如果这支影片有帮助，请一定要按订阅和按赞。您小小的支持会成为制作更好影片的力量。还有，请在留言处这样写：我从今天开始不用漂白水开始洗衣。那一句话可能会改变某个人的洗衣习惯。希望各位都能过上没有臭味烦恼的干净洗衣生活。下一支影片再见，谢谢。